太君，我求求你放他吧，你要杀了他就没有诱饵了呀，太君，太君，我求求你放了他吧，太君。文德，这就是你心目中的中国武士。阁下确实英明。李靖，动手！没事吧？啊，没事吧？没事。可能昨天着凉了。徐桑，为什么你不动手？对呀，你为什么不动手啊？先杀了他呀！小路一直十五里向西，二十里山路西北有水源。好了，徐桑，只要你把路线图全部画出来，就是对皇军最大的忠诚。哎，不对呀，皇军，我对皇军也是忠诚的呀。太君，你别被陆天林给蒙骗了，他肯定是八路的卧底。为了掩护八路，他什么事都干得出来。他对我下得了狠手，就对我大娘下得了狠手。只要他活着，就不会让我画出八路的路线图。只有我是真正效忠你，我给你画八路的路线图，我用不着杀我大娘来证明自己。您让我杀他的，我才下得手啊。来人，把陆天林绑起来。安藤太君，安藤太君，别放放我呀，我是对皇权忠心的呀。太君，我原来只是怀疑，我现在肯定的说，陆天林就是八路埋在皇宫的奸细。撒谎，撒谎，他这是假投降的。卢子，杀死一个不相干的老太太，用得着这么痛苦吗？不痛苦，不痛苦，一点都不痛苦。我还把他儿子打过半死呢。对，我把他胸前烫伤了一大片。就你能把他儿子打个半死？啊，就我呀。当年他就是个泥腿子，我说打他就打他。你还有多少故事要编给我听？我没编呢，有人能证明啊？我爹能证明？不对，我爹死了。还有谁能为你证明？金兰，金兰能证明。您见过的，金兰是他的太太。把金兰带到这个地方来。好。兰姐，我要跟你在一起，要死死在一起。二丫，你要是把我当姐姐，就好好活着。你还去找大宝子呢？我情愿跟你在一起。妹子，你已经吃了太多的苦了，你有权利去追求自己的幸福。兰姐，
安姐。金兰，你快帮我证明一下，我跟赵和尚有仇。说什么呢？赵和尚是谁啊？金兰，这个时候了，你不能六亲不认呐，你啊！太君，我们护送队在红头，要是没有陆天林的帮助，根本无法立足。你胡说八道！你，护送队是不是就住在你们家里？那他们是拿枪逼的我呀，太君！你就不怕太君手里的枪了？两次太君来搜查，给了你机会，你为什么不向安藤太君报警呢？那我不……你借着给你爹出殡，实际上是帮助护送队出城。太君，我跟你讲，你千万别上他当了，他太狡猾了的。太君，他不老实啊。我明白了，为什么当初赵和尚不让我们为难他，说他和其他的汉奸要区别对待。不是，住嘴！你接着说。太君，你好好想想，那天他给他爹出殡，有没有什么不对劲的地方？菩萨，出殡的那天，你拦住了我，后来晕倒了，是不是有什么事情在瞒着我？不，没有啊，我，哎呀，什么都解释不清楚了，太君。你要是不说实话，我让安藤现在就劈了你！哎，大哥，等我，太君，等我，我检举，太君。有八路，他就是八路。陆天林，你怎么像疯狗一样逮谁咬谁啊？你要是这样，我也不帮你瞒着了。太君，他那天是掩护那帮人出城的，他那天是假装晕倒。陆天林，哎呀！莲子，你认识他？他是这儿的太太，还是一个非常善良的人，他对我特别好。孩子的话是可以相信的。徐桑，明天早上你要领着我们，按照你画好的路线图去找八路。和尚的娘被害了，
我们是应该为他做点什么。兰姐，你说，我听你的。这样，二丫，你去找到钱小野，告诉他现在的情况，让和尚别太冲动。过几天我就以陆太太的名义为老太爷出殡，这次肯定能出城。我可以进来吗？快进来，莲子。活菩萨，你应该早点离开这个地方。可是这是我的家啊。安童叔叔刚才问我以前有没有从爸爸口中听过金兰这个名字，我说没有，所以你应该早点离开这个地方。谢谢你啊，莲子。如果上天有灵的话，应该惩罚每一个坏人，保佑每一个善良的人。张队长，张队长，你们怎么出来了？你这么晚没回去送消息，我们担心你了，所以出来找你来了。是啊。怎么了？出什么事了？赵大娘牺牲了。啊！这事儿啊，先别说出去，大家听了以后肯定会受不了的。一旦封起来，那肯定要出大乱子的。我就是不知道回去该怎么。金兰怎么样？她没事吧？金兰传我说她很安全，徐文成是诈降，他准备带领小鬼子离开洪都，去搜捕团部。这样的话，我们就可以利用陆天林他爹出殡的时间再次出城。这么做合适吗？哎，这个徐文成啊，真不愧是个唱戏的。哎，他想一出他能唱一出。哎，你说他真能蒙过小鬼子吗？能不能蒙住，也等明天才能知道。反正春夜今天被鬼子放了。队长，撤退之前，我想去陆家摸个底。玉溪啊，我跟大宝子陪你一块去。徐桑，我们现在就出发。太君，我浑身疼，能不能让我再调整两天再出发呀？如果你告诉我们的路线是错误的，抬你的人会生吃了你。太君，您放心，我一定帮你们找到八路。这家有白喜事，哎，妹妹，你们快点！是少奶奶呀，请我们过来帮忙的，就是白喜事。太君，这是我请来帮忙的。快点！快！
干嘛去啊？我娘不是关在后院吗？我跟她告个别。哎，别去了，放心吧，我都安排好了。那我也得去看看她呀。我娘呢？薛翻译官，昨天给您送去那400大洋收到了吗？还是少奶奶够意思，比你们那当家的强多了。快走吧，要么太君着急了会找茬的。太君，陆队长来了。陆太太，今天你家里人多事杂，我希望你能够把两个眼睛擦亮一点，千万不要惹出什么麻烦。太君的意思就是发现可疑人物要及时上报。如果被我发现有知情不报的情况，全家统统枪毙。就是千万注意不要让八路浑水摸鱼，否则的话你们全家身家性命。知道了。Thank you.
哪个大户人家出殡呢？回长官，我们是陆家的，给陆老太爷出殡。鼻子里插大葱，你装什么大象啊？什么大象？不是我说你喝个东洋墨水的，你说话怎么都和别人不一样？都已经检查过了，放行吧。陆老爷好人一个，你就别再难为他了。走吧，我。人家给了你多少好处？晚上得请喝酒啊！什么好处？你这心也太黑了吧！那死人的油水你也不放过？别那么小气行不行？晚上我请喝酒行了吧？不是我说你装什么装？我还不知道你吗？人家陆家要死的多给你点好处，你给人家装个孝子贤孙什么的，你也乐意。前面没准还有敌人埋伏，过这山口再说吧。啊！哎呀，这抬个汉奸的殿，我心里不舒服。这不是汉奸，这是一位英雄。谁啊？谁啊？赵大娘。
真是料事如神呐。你确定看清楚了？是，我已经找到昨天瞒赵家老太太那个人，让他亲自领我去，我亲自刨开那个坟堆，可是里面什么也没有，肯定是八路移走了。中国人讲究落叶归根，我估计那些八路不会对赵和尚他母亲的遗体置之不理，果然是行动迅速，刚出城就下手了。鸳鸯送情报来了。是，八路今天已经出城了。那我们要组织追击吗？不用了，他们会落入我夫君的包围圈的，我马上会给他发电报，让他坐收渔翁之利。夫人，文墨运筹，你真是行家里手。你好好干，用不了多久，我会把全阳一郎整个的这一大摊子都送给你。一定为夫人效劳。夫人，请问有什么指示？渡边君，快给大佐阁下发报，直奔赵家村，悄悄接近，合围那里。你的人也赶紧集合，立刻出发。嗨。然后再赶路。哎，轻点轻点，别颠着赵大娘。大家帮个忙，挖个坑，我娘就埋在这儿吧。和尚，啥意思呀？不会回来安葬大娘了？太远了，不会。赵和尚，落叶归根，死者为大，你把赵大娘埋在这荒山野岭的，这算怎么回事啊？我想我娘应该不会怪我。等我打完鬼子，我再把我娘牵回去。离开红棚，我们就安全了。鬼子也不知道我们具体要往哪个方向去，路远点算什么？咱们一起把赵大娘送回赵家村。这一次，我做主了。同志们，我知道大家都不怕累。这是一位英雄的母亲，是我们大家的母亲，我们一定让他老人家落叶归根。没错，我们送着大娘回家。哎，你们的心意我领了，可是没有可是，这是大家的决定，你也必须得服从。和尚，大家一片情意，你就接受了吧。我们已经连累老人家了，就给我们个机会弥补吧。行了，咱也不休息了，没什么好商量的，走吧。你们听我说，没什么听你说的，行吗？赵大娘，儿子们送您回家了。早上阁下，洪通来的电报。小童，亲自前往赵家村。太君，赵家村和八路的撤退路线不在一个方向，咱要那么走就绕得太远了。秦三，
中国人是不是很讲究死者为大？是啊。赵和尚的母亲尸体不见了，你说八路会不会把他的尸体运回赵家村了？按老传统是应该送回去，但是洪桐离赵家村太远，找个安静的地方一埋，回来再遣走也有可能。报告安藤部长，严嵩阁下给您的电文。您对不起阁下，我没有密码本。严嵩一雄阁下还是用这种方式发出的，都是战斗的命令。不要解释了，安藤，赶快翻译出来吧。是。你这个人很不老实。不是太君，我是觉得咱们直接往北走，奔到白户口，可以以逸待劳啊。放心吧，八路小分队的速度不会比我们快的。你如果给我再耍滑头，我就……不敢，不敢，不敢。你是想掩护他们吧？不是，绝对不是。太君，我是担心咱们这么绕到赵家村耽误了时间，到时候八路从白户口跑了，您可别怪罪于我呀。我不需要你来告诉我我该做什么，我有自己的判断。大佐阁下，严嵩司令官指示，按照冈村宁次阁下的命令，我第一军驻屯区域内全线发动 C 号作战，尤其是已经拖延行动的部队，必须要在不迟于14日开始动动。离14号还有3天的时间，足够我们抓获赵和尚和他的护送队员，得到赵城金藏。下一个目标就是赵家村，全体出发。谢谢你。别这么说，这样一声不响的下葬，我已经觉得很委屈老人家了。没事，我娘是个通情达理的人。娘，大家的心意在那领，咱受用着呢，是吧？在心里美着呢。你这个儿子啊，忠孝不能两全，是为了赵城金藏，也是为了对我师父的承诺，该找你儿子要做这个功德。所以娘，你可不能怪我啊。都被分配到老乡家里住下了。不行，这儿不安全，万一鬼子知道我把我娘运到这儿来，肯定会追过来的，对咱对全村都太危险了。让大家休息一晚上吧，大家都扛着老娘走了一路了。进来，累点没关系，万一被鬼子纠缠上了那才危险呢。你看这周围连个战斗掩体都没有。春夜已经离开洪桐了，按理说他应该比我们早回到赵家村，等他半宿吧，知道他回来了我也就放心了。欠他的我以后会慢慢还的，来不及了，走。
徐三，赵家村怎么还没有到？快了，快了，翻过前面几座山就是了。曹川阁下，我们今天晚上是不是应该在这里安营扎寨啊？老爷，联系叶将军。已经行军一天了，士兵们都疲惫了，到了那儿还有什么战斗力啊？就在原地休息一刻钟。就地休息一刻钟。队长，你这胆儿也太大了。怎么？油灯底下做土炸弹啊？嗨，没事儿，我心里有数着呢。你可别小瞧我这土炸弹，咱撤退的时候能派上大用场的。叫大家起床吧。现在走啊！越早走越安全。去。同志们，快醒醒，出发了！咱们往哪个方向走？往北，白虎口方向。不行。徐文臣跟日本人说的就是那个方向，咱这不是往枪口上撞吗？就是因为你这么说的，我才觉得应该往这个方向走。文臣为了替咱们解围，画了一条假路线给日本人。反正咱们现在也联系不上团部，不如趁这段空白的时间，就在这个假路线上走一走，这样也能掩护一下文臣。嗯，要不然他就真没命了。好，就这么走。曹川阁下，这好像比军舰上的滋味难受吧？李藏，这个地方离赵家村还有多远？前面马上就是了。黄云体力过人，照这个速度，有个半个时辰就该到了。安德，命令加快速度，我们一定要对赵家村进行闪电攻击。跑步快速前进。为了谁筑座铁墙？
离别家乡，潜入那凶风险浪，许见天地遥，保文明千年流光，担心着埋沙场，用生命